首先是按压时间，普通输液法地后常规按压三到五分钟，但是老年人血小板减少或长期服用抗凝药物阿司匹林、玻璃韦等后，按压时间应当延长，应在十分钟以上，应连续按压，中间不应间断。其次是按压方式，在穿刺过程中，首先刺破的是我们的表皮，然后再进入到血管内，但是在表皮和血管之间还有一定的距离，我们肉眼能见的只是表皮穿刺破口，往往我们只是在按压表皮的破口，其实血管上破口却仍然在出血，这就是我们为什么会在输液后，在护士拔完针后会出现青紫的原因。其实在护士拔完针后会留有一个带小棉垫的符贴在针眼的地方，以穿刺点为终点，顺着血管的走向向上按压一拇指的长度，最后如果已经出现了淤青肿胀也不要害怕，输液完毕后的24小时后就可以进行热敷，加速血液循环，促进淤青的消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